这几乎都是我的，啊，全部都我的啦，好，所以我说这个关键字已经被我洗版了，好，所以如果将来各位将来要考 Enjoy 证照的话，好，就是应该知道找谁了。哦，Enjoy 现在有证照，有，他有一张证照，对，所以如果你们有兴趣，我后面可以补充给各位一点点东西。哦，那如果要考类似像这样的证照，其实我是觉得证照没有绝对的，哦，但是至少在关键时候会有一点点效果啦，哦，OK， 那大概跟各位说明一下，哦，刚刚补充一下网络上的云端上面有这些东西，哦，那我之后如果陆陆续续有一些什么东西或者你们其实有需要的话，当然也可以跟我询问或者怎么样的，哦，像 有一些同学问的问题其实都还蛮不错的，有些可能因为在座同学的程度其实参差差距是还蛮大的，有的同学其实都还没入门，啊，有些同学已经跑到前面去了，所以这个部分的话，当然我只能取一个平衡点。所以如果你觉得我上太快或者上太慢，有的时候我是抓一个平衡点，我不可能说为了某部分的同学上课，但是我有一个 tempo，哦，但你们可以有一些部分其实可以跟我反应没有关系，哦，那等一下的话我们再来看就是另外一个回圈，刚刚有一个叫坏回圈，另外还有一个叫什么do坏回圈，那其实do关键在do哦， do坏意思就是说刚刚的回圈是先判断坏什么情况再执行事情，对不对？那do是什么样先做了，哦，再去判断，所以是do坏哦，do坏哦。所以之前有个以前我有教过，我大概20年前有教过那个小学的安亲班，哦，然后那个曾经我就造，因为那时候教那个国语造词，哦，然后结果后来呢，哦，就出一个题目，就给小学小朋友就是造句，就是先什么后什么，结果后。哦，类似这样，我说就一个小朋友马上就说。老师，我知道先上车后补票，他就说啊，因为我爸爸就是这样子，所以才有我，哦，那其实这个就类似先，哦，先做什么，哦，也许就应该是先补票再上车啦，哦，对，坏友是先补票，先判断了，哦 ，OK， 再那他是度什么，后来才做什么啊，哦？度其实是先做了再去。补票，哦，所以都坏有点是先上车后补票，哦，就后来有个小朋友就接着讲说，哦，老师我知道，那个他就那个小朋友修养还不错，他可能爸爸读了蛮多书，他说先天下之忧而忧，后天下之乐而乐，哦，没有这个就是这个基础，对。对，哇，境界太高了，太高了，所以两个小朋友坐在一起，完全气质都不太一样。一个就是随时都在注意有没有正妹，哦，那一个可能就是哦，平常好好念书，啊，另外有个小朋友就跳出来说，老师我知道，他说，先总统讲功，后来死掉了。好，可以有创意。好，所以等一下我们来讲，就是哦，那个do坏回圈，哦，其实只要做一个修改，刚刚的东西全部也都是相通的，只是说它强调的是先做一次之后再判断。OK， 那这里的话，我想，哦，各位先看一下那个云端硬碟上面如果需要的东西，哦，可以先下载。那等一下我们再来看这个do坏回圈哦。